知道伤心不能改变什么，那么让我诚实一点。诚实难免有不能控制的宣泄，只要关上了门，不必理谁。一个人坐在空荡包厢里面，手机让它休息一夜。念想切割切掉回忆的画面，眼泪不能流过十二点。生日快乐，我对自己说，蜡烛点了，寂寞凉了。生日快乐，泪也融了，我要谢谢你给的你拿走的一切，还爱你带一点汗，还要时间才能平衡。热恋伤痕，画面重生，祝我生日快乐。古古诗古，古百古诗古，古千五百古诗古，古万古千古百古诗古。